昂首风万里，脚踏浪尖冲，肝胆相照伴随你，自由大义在心中。已与你同悲，已与你同愁，同悲同愁赴过难，舍生忘死却从容。已与你同歌，已与你同泣，可歌可泣民族魂，高歌一曲中华颂。什么人？列考码头方向。Running the pass, hot, my hot, come on! 杰哥，所有船员都已经抓住了，把他们全关到底舱去，叫弟兄们打点时间，生火起锚。副师长，冲走副师长！啊，关岳总监，你来的真时候啊！刚刚有匪徒新训劫船，我司机官见义勇为，开火打击匪徒。这么多警察被打伤，这叫打击匪徒，简直胡说八道！信不信由你。时间不早了，我要走了。站住！站住！副师长！关岳总监，你似乎忘记了一件事。我的公开身份是日本驻澳门领事馆武官，有正式外交官身份，享有外交豁免权。
お疲れ。楽しみやこ。おいのみやこ。Todas as linhas estão mortas。一定要仔细检查每具尸体，确认有没有生命迹象。一旦有生命迹象，立即抢救。要多准备血浆、纱布、止血钳。如果人手不够，马上打电话，打电话让医院派人来。记住，一定要确认每一具尸体。柯医生，柯医生，发生什么事了？你问问他们吧。罗德里先生，洛柏局长，谢安伦呢？你们还是实施了谢安伦计划。こんな時によく飯が食えるな。一晩中動いたんだ。これぐらい食えるさ。沢、お前はこの一晩でどれだけの大問題を起こしたのか分かってんのか。船を襲い、電話局を爆破し、それにポルトガル警察にまで銃撃をして、お前は一体何をしたいんだ。何をしたいって？もちろん西安号を手に入れたい。うわせ。西安号を手に入れたいなら海軍に任せればよい。武力行使を行い、流血騒ぎを起こす必要があったのか。お前な、よく聞け。海軍が途中で阻止したところで密輸された燃料油を押収できるが、ダーハオ版のタングステン鉱石の隠し場所をどうやって知ることができる？言ってみろ。言え。マカオで奇襲してこそ相手の取引場所の情報を破棄する余裕がなくなる。そうすれば大量のタングステン鉱石を追跡し、ダーハオ版も一生できる。双方を捉えればマカオ・ポルトガル政府が中立を破り反日を支持した動かぬ証拠となり、マカオの反日補給線も暴くことができる。しかし事態が大きくなりすぎで、マカオ・ポルトガル政府に追及されたらどう収めるつもりだ。今この事態を止められないのは我々ではなく、マカオ・ポルトガル政府や反日分子だ。今彼らは自分たちのことで手一杯で、熱い鍋の上のアリのように焦り狂ってるはずだ。怎么样了？我们已经查过了，所有运送柴油的弟兄，只有一个叫水鬼仔的去看医生了，至今没回来。还是柯医生猜的对，果然有内奸，难怪时间卡得这么准，船结得这么利索。现在问题是，负责引航的钟叔在船上，我猜人和联络地点的秘密已经被对方知道了，而且那个水鬼仔他知道全套大豪帮其余的联络方式。也就是说，如果西安轮继续开往联络点，三爷他们根本发现不了，反而会将敌人引去真正的无沙交接地点。对，西安轮为什么提前足足7个小时出航？我猜就是日本人想留出足够的时间派兵上船。我要是日本人啊，我一定通知中山方面组织兵力设下埋伏。我和小龙找遍了澳门，所有的电话和电报都被日本人毁了。我的电台和欧队长联络时间是每固定3天一次，下一次是在后天下午。
那再过几个小时，三爷和那批乌纱就会面临灭顶之灾，咱们得赶紧想办法派人去通知三爷。不用了。当知道西安轮出事的消息后，阿平已经连夜出发去中山找游击队了。希望一切都来得及。奥普政府恐怕这关是过不去了。对，坐船担保人罗德里同行手要不政府案的。那柴油呢？换的是后方的乌纱。你说这是做什么？这已经是公然支持盟军和中国抗日了。一旦日本人以此为由出兵澳门，澳门这个阵地咱们就保不住了，整条物资线也完了。Chegado a esse ponto, assumei sozinho toda a responsabilidade pelo navio Xi'an. Oh, Sr. Rodrigo. O contrato está em meu nome. O aval também tem a minha assinatura. Se a acusação é contrabando de material estratégico, por que arrastar o governo em Macau para o abismo? Assim, digam que fui eu que ludibriou as autoridades para obter a licença de navegação. Mas o senhor é o maior comerciante português representante em Macau. Se fizer isso, não só você estará acabado, como também será difícil para os japoneses acreditarem que o governo não está envolvido nisso. Não há alternativa. Quanto ao resto, será uma questão de sorte. Rodrigo, aonde vai? A partir de hoje, passo a ser o grande contrabandista dos japoneses. Ao menos, deixe-me voltar para pôr os negócios e a casa em ordem.柯正平同志，什么情况？出事了。何先生，洛白局长，西安轮所有的申报文件都在你这儿吧？日方，你马上去找欧队长报告情况。是。阿弟，我们去柳树湾，乌纱藏在那儿，黄三爷肯定在那儿。是。我和你们一起去。柯正平同志，你现在需要休息，而且你的身份需要保密，一切交给我们。走。这张担保书，日本人见过吗？没有啊，担保书只是出具给政府，向政府租用公有船只用的。政府呢向日军海防部申请通行，根本不需要出具这些内部文件的。也就是说，日本人根本不知道商家是谁，谁担保租的船。对啊，不知道。哎，何先生，你这是做什么？马上准备一张空白的担保书，重新填。贤哥，这么急找我，什么事啊？好事。你想赚笔大钱吗？有钱谁不想赚？怎么，贤哥有生意关照小弟？想请你帮个忙，事成之后，我保证你能赚一笔大钱。什么忙？大华联公司的汪其正，你应该很熟吧？他的公司是汪伪政府的，跟联昌往来倒是不少。那你向他透露一个消息，他应该会相信吧？那得看什么消息了。好消息。
说什么呀？前方停靠，起货。黄三河，这回老子看你往哪儿飞！九代，通知连县长，行动！是。全体准备！兄弟，大伙儿，准备给乌杀！海山姐，是导火帮，他们都被包围了，怎么办？兄弟们，大家利索点，动作快啊！黄三爷，有陷阱，快跑！妈呀，被发现！那女的是共产党，之前来帮你联络的就是她，我见过她。三爷，快撤！下船追！往前走！哈哈哈哈哈！
看看有没有活的啊！好，好。海山，你受伤了。走。顺着路追，这样。总经理，有客人来了。洪山，来坐。贤哥，不好意思，不是我找您，是我带来的另一位客人。何先生，你好。汪老板。什么柴油？对不起，王老板，我这里没有。哎呀，何先生，您就别再瞒我了。小何经理都已经跟我说过了，那个罗德里是经您的手从大丰带了一大笔款，进了整整1船的柴油，对吧？但是不巧啊，他偏偏碰到了葡日联合大检查，没办法，只能把这个烫手山芋又扔给了你，来抵这个货款。但是你要知道啊，现在这柴油可是战略物资，而且已经过了申报的日期。您现在是货卖不出去，这款呢又还不上，而且每天都顶着一个隐匿战略物资的这个罪名，有点进退两难。我说的没错吧？何鸿燊，你什么意思？我找你借钱，你不借就罢了，为什么出卖我？贤哥，你别动气嘛。您看，您想向我岳父借钱，暂时填上大丰账上的窟窿，可这么大一笔款子，我实在是借不来。劝您把货卖了，补上货款吧。您又嫌联昌是日资公司不肯卖，那我只好帮您另寻买家了。汪老板的大华联总归是华资吧？他这个华资跟日资有什么区别？有没有区别，咱先不论啊，何先生，我就问您一句：现如今在澳门，您能找到一家明面上不是日资，但还敢收您这没有申报过的战略物资的，除了我大华联，您还能找到第二家吗？对不起啊，王老板，我何贤是什么人，你应该很了解。这批柴油，我就算通通倒进伶仃洋，也不会卖给你。行，够硬气。那我倒要看看，您何先生是不是真有这个底气？总经理，怎么了？傅老板和全体股东突然都来了，说是要开股东会查账，现在他们都在贵宾室等您过去对账了。何鸿燊，他汪其正给了你多少中介费？你居然这么坑我！这您可真误会了，贤哥，您填不上账的事，我只告诉了汪老板一个，绝没有向你们大丰的董事泄露任何消息。汪老板，是你通知的大丰股东对吧？是啊，当初你跟我说完这个消息以后，我就第一时间派人跟大丰所有的股东通报了。我觉得他何贤，他就是个总经理嘛，在没有全体股东授权的情况下，他擅自贷出了那么一大笔款，现在又还不上，我觉得他们的股东应该有知情权吧？可你这不是把贤哥往绝路上逼吗？那又怎么样？他那个人什么样，你又不是不清楚，不把他逼上绝路，他能乖乖的跟我做生意啊？不过话又说回来了，小何经理，当初你把这个消息卖给我，不也收了整整1成的中介费吗？啊？
哎呀，我跟你说吧，在生意场上，有时候要想赚钱，那个良心呐，就得往边上放放，啊。何總經理，我哋翻去就等你個匯報啦嚇。請各位董事放心，今天之內我一定把這筆賬整理好，給各位一個交代。怎么样，这位同志？子弹还卡在体内，必须尽快动手术，要不然……现在没有别的办法，只能尽快送陆海山同志去澳门。欧信同志，我知道，眼前中山情况危急，既然敌人已经知道联络点，就证明大豪帮已经出现叛徒，负责银行的钟书也肯定已经落入敌手。换句话说，澳门整条物资线的秘密随时有可能暴露，这里离不开你。送陆海山同志去澳门的任务就交给我吧。你敢临夜路？你放心，我能撑得住。澳门那边我守，过封锁线人少，目标也小，只能是我。那海山，只能拜托你了。哦，对了，羊城的电台24小时在线，随时保持澳门和中山的联络。能不能保护物资线，就看我们两边联络了。这个我知道，我一定会尽力的。好，快，来，海山。同志们，拿好装备，撤，我们走。宪哥。你们董事会那边真的不是我泄露的消息？现在是谁还重要吗？何鸿燊，从现在开始，我没你这个朋友。何先生，您这又是何必呢？这小何经理也是一片好心，他也是为了帮你，想帮你度过这个难关嘛。哎，行，今天。咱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我知道，您看不起我王其正，觉得我是汉奸，跟我做生意会脏了您的名头。但是何先生，你要想想啊，现如今您在澳门的江湖地位可是来之不易啊。因为这个事儿，如果这个款您还不上，那在澳门商界，您可就算栽了，而且恐怕很难再翻过身来啊。行，这些咱都不说啊。单那一条，隐匿战略物资，这个罪名有多重，您心里应该很清楚吧？如果因为这件事儿，您要是进了日本人的大牢，就算您有铁打的骨头，也能把你给熬成渣吧？啊？那又怎么样？申报期已经过了，就算我现在卖给你。你不照样可以告发我吗？哎，如果您把这个货卖给我，我保证您何先生绝对不会背上隐匿战略物资的这个罪名的。可申报期已经过去2天了，那咱们就往前牵3天啊。您是在3天前申报日期结束前正常脱手，后面即便是查出来那也是我王其正没有申报，跟您何先生没有关系，怎么样？你就不怕会背上这些罪名？哎呀，何先生，我王其正什么背景，您心里很清楚。我跟你说吧，这个联合机司呢，其实就是日本人在查物资。那我王其正的货，本来就是日本人的货，他们犯得上自己查自己？可这件事如果传出去了，何先生，我知道，您担心这件事如果传出去，以后您何先生在澳门没法做人。这样，咱们就秘密的签合同，悄悄的认输。
天知地知，你知我知，咱不传出去不就完了吗？以后您何先生在澳门还是昂首挺胸，正人君子，这总可以了吧？郑硕，您是堂主，物资线背后的事儿，没有你不清楚的。都到这个时候了，迟早要说，别硬扛了啊！狗，你这个忘了祖宗的狗！狗！这老家伙。嘴是真硬是吧？加刑！再给我加刑！等等，老东西，非要油盐不进是吧？那就怪不了我了，啊！林县长，给我派些人，给我出去跑一趟。好。大哥，有信号了。报告，讲。县城方面已经动用了所有的伪军和伪警察里的全部眼线，唯一知道的情况，确实有一名大豪帮的堂主被抓到了，现在正由林念慈亲自审讯。目前的情况就知道这些。我知道了，你先去休息吧。好。这么说，是中枢无疑了。欧队长啊，您放心，阿忠是条汉子，他就算是豁出命了，也不会出卖任何人的。没错，中枢的骨头比铁都硬，澳门的事情他不会露出一个字。司令员，澳门那边什么情况？何先生那边准备了一个转移视线的计划。具体情况会随时进一步通报。另外，大豪帮的内奸找到了，叫水鬼仔。水鬼仔，個屎男仆街仔！等我抓到他，我一定拿他的頭祭旗！糟了，怎么了，三爷？没想到内奸啊是水鬼仔，这个仆街啊，跟阿忠啊是同乡啊。三爷，到底怎么回事？你说清楚啊！钟书一家人都死在日本人手里，可唯独有个5岁的小孙子寄养在亲戚家。这件事情水鬼仔最清楚了。虽然阿忠啊他什么都不怕，可是啊他这个孙子啊是他的心头肉，万一这个孩子啊落在敌人手里，我怕他挺不过这一关啊。来，汪老板，看看吧。哎呦，不错呀，何先生，没想到你藏的这么隐蔽啊！哎，我看看。嘿嘿嘿嘿，货色不错。汪老板，货你也都看到了，要验货的话，不如交完了货再验吧。啊，没问题，只要先交货再付款。你还有什么条件，尽管提。我有2条。第一，下半夜我会把货送到你的仓库，但运货的人我来安排。第二，明天早上7点，我会再次去到你的仓库，跟你当面验货结账。到时候除了你和你的管账之外，其他任何闲杂人等都不能在场。我们钱货两清之后，从此两不相干。没问题，只要这些货都归我，啊！哎呀，那咱们是不是可以签合同了？
王老板，说好了，日期要写3天前。3天前。钟叔，钟叔，你看我把谁接过来了？进去。畜生！你们畜生！你们抓他们干什么？你们快放开他！哎呦，怕了！你这老家伙有怕的时候啊！别逮！当着这老东西的面，把他孙子的10根手指头给我夹断，夹完手指头给我夹脚趾头。我要让这个老东西啊，亲眼看到他孙子在他面前变成一堆烂肉。是。畜生！畜生！畜生！别动手啊！别动手啊！马龙仔，我全说。大哥，我刚跟附近几个跑船的打听过了，半个小时前游击队刚走，往西进了山，但有一个人背了个受伤的女的，独自往南去了。弟兄们在南面也查到血迹了，应该就是那个女工党。进了山，就是游击队的地盘了。尤其是那个女工党，听水鬼仔说，那个女工党就是游击队和澳门之间的联络负责人。他们不进山，反倒是往南走。看来只有一种可能性，那个女工党受伤应该很重，他们要去澳门治伤。弟兄们，追！是。好。跟过去追！怎么样？有吗？没有。你那边呢？这里也没有。怎么样？那边也没有。没有。你这儿呢？没有。兄弟们都找了，没有啊？站住！抓住他！这边。站住！别跑！给我追！
中山からの研究伝報。大ハバの逃走2宗は実行しました。これは彼が供述した地下節内の香水方法、酸化している消化と原因、これまでの密輸分の種類と質量、そして節内全体の後ろ側に組織者です。詳細な供述は中山からではさらに取り調べ中です。你点亮寒夜里的那一盏灯，照着孤舟你心中的那些人，我会望烟尘弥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依然听闻风起潮生。你是远方未熄灭的梦，是心中未尽的回声，是此刻穿越人间后夙愿的相逢。你是岁月未忘记的人，是眼中未冷却的永恒，是我会以余生去追寻的路程。你留下黎明前的那一扇门，像这洪流前行中的那些人。我走在万家灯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悄然留存